大家好，我是阮维维老师。今天把之前买了好久的降噪耳机给掏出来了。不过这个耳机的海绵耳罩已经彻底老化了，都开胶了，需要换一副新的才行。这个耳罩属于比较差的那种，只能说是一分钱一分货吧。这次新买的感觉就明显好了不少。先把老的拆下来，直接抠就行。内部的海绵已经老化发黄了。这个接缝是我自己用补鞋胶粘的，另一个已经全都开胶了，没有修理的价值了。这个内部的隔音网是真的缺心眼子，上面有一层亮黑色的压胶，摸起来黏黏糊糊的，佩戴的时候也不舒服。而且这层压胶会影响透气性，导致耳机内部湿度过大，致使耳机内部产生一种类似于小虫子爬动的声音，悉悉索索的。这个问题不光是 BOSS 很多头戴式耳机用久了都会这样。如果你的降噪耳机也有这样的问题，可以尝试将耳罩和隔音棉拆下晾干，或者换新的。这一对新的上面的黑色花纹就是编织出来的。装回去也很简单，对准卡扣压进去就好了。我所在的城市因为一些原因需要居家一段时间，所以我在这个小房间里面待了半个多月。这半个多月里，我每天都能听到剁肉馅的声音、小孩哭闹的声音、拍皮球的声音、椅子拖动的声音。我是觉得还能接受，但是也比较烦躁。但我有降噪耳机，戴上之后还是能听到噪音，但是感觉好多了。随便放点歌曲听听电台什么的，感觉时间也没这么难熬了。正在我剪辑的时候，又开始剁肉馅了。我没有专业的录音设备，无法真实的呈现出降噪耳机的效果，但我可以通过后期的技术手段来模拟我听到的效果。基本上就是这样的感觉。这个耳机算是我除了手机和房租之外花过最大的一笔钱了。我个人认为这笔钱花的是很划算的，但我还是要劝各位永远不要凭空制造需求，尤其在你还没有赚钱能力的时候。海绵耳塞加普通的头戴式耳机也能实现类似的效果，或者是隔音耳罩加平头耳机的组合。
这两种组合相较于直接戴降噪耳机有个极大的优势，就是对于人声，尤其是各种抖音、猴子笑或者呼噜声，效果极佳。原因就是物理隔绝效果对于高频人声同样出色，而主动降噪耳机主要对付的还是低频噪音，对于高频人声效果不好。我前面提到的两种廉价方案我都尝试过。第一种是在我上学时候住宿舍时用过，耳塞是超市买的几块钱一个的便宜货，耳机是4级听力耳机。第二种是我在电子厂工作的时候，耳罩是从动力机房墙上借的，耳机是9.9元的原道耳机。上学的时候，室友喜欢打捞开麦跟人对喷，晚上呼噜震天响；工作的时候，室友喜欢看抖音短视频，晚上睡觉磨牙。这两个廉价方案虽然能保证效果，但最大的缺点就是不舒服。我再简单的评价一下这个耳机，这个是 Bose QC352代，属于非常经典的老产品。降噪能力我认为不错，并且没有挤压耳膜不适感。弱降噪模式适合在有风的环境下使用。使用了这么些年，电池续航能力依旧不错，用1天都不需要充电，蓝牙连接也很稳定。我现在是连接电脑用，延迟也可以接受。还有一点，关闭降噪之后，因为耳机的隔音效果太好，反而会有些不适感觉，就像是把海螺贴在耳朵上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之前给的两种廉价解决方案都带有耳机的原因。噪音固然会让我觉得不适，但是过于寂静也会让人难受。我最后还是要劝各位一句，现在的经济形势不容乐观，一定要理性消费，不要因为看了别人的种草视频就立刻下单，一定要想清楚你是否真的需要。